今日透早，台东一个查甫人去丰原桥下李家溪散步，不过这溪水煞是汹汹涨起来，伊拄掉一个桥脚。这个查甫人是家己报警察，救援人员已经甲救起来。差不多半暝2点的时阵，台东分局丰里派出所的警察接到报案，有人掉伫丰原桥脚，警察去现场用手电找，发现一支桥墩边有人，赶紧请消防局救援人员来支援。5个救援人员为溪水较无遐岔漏的所在，撩溪去到等待救援的迄个民众遐，甲这个民众还佫有2只狗救出来。民众甲救援队员讲，伊是带狗来散步的，经过清仔来，对这的地形是真熟。毋过想袂到这一天溪水会汹汹涨起来，所以伊找无转去岸边的路。因为这个民众伫找路的过程当中无细致受伤，所以伫救护车车顶，互消防员简单甲空喙包包咧就转去啊。对这边有熟吗？熟。我们到场的时候，患者在河岸的对面啊。我们经由徒步渡河之后，那他是说他是在遛狗这样子啊，遛到一半突然那个溪水暴涨，没有办法回来这样子。台东县消防局呼吁，最近天气的变化较大，溪水有可能会汹涌涨起来。暗时啊视线阁歹，建议民众上好莫伫暗时啊去溪边活动，避免发生意外。记者综合报道。